可怕哦！天哪，坠机耶！这是2015年 G1235航班坠毁的真实录像，画面中可以清晰地看到飞机已经发生了严重的倾斜，并径直向台北南湖大桥撞去，最终在与前方出租车发生剐蹭后坠入到了台北的基隆河里。而此次事故一共造成43人死亡，17人受伤。那么飞机在坠毁前究竟发生了什么？随着调查的深入，相关人员在黑匣子中得知了事情的真相，那就是在飞机2号引擎发生熄火通知后，机长廖建宗却在切换为手动驾驶后，还准备将1号引擎的油门收回。这种做法无异于是火上浇油。就单从这一点对话以及操作中，就已经得知了他们在飞机发生故障时，并没有第一时间去检查问题，而在飞机的显示屏上是会出现相应的解决方法，机长只需要去按照步骤就可以解决该问题。可他却选择了最为致命的方法，明明是飞机的2号油门出现了熄火情况，他却选择收回了1号引擎的油门，这极大的下降了飞机的飞行速度，从而导致两侧引擎全部失去动力后，飞机的飞行状态开始向左倾斜。而按照相关规定，在出事时，机组人员通常是会进行交流，而在之后的录音中，调查员得知了副机长曾阻拦过机长的操作，可是由于机长在遇到这一情况时十分的紧张，并且在打断副机长后要求他提供返回的航向，直到飞机到达1千英尺后，机组人员才发现引擎关闭错误。机长廖建宗想要立即启动1号引擎，然而此时已经是为时已晚，一切都已经来不及了，最终才导致了飞机坠毁。在得知事情原委后，让相关调查人员不理解的是，明明是一位经验丰富的机长，为何会犯下如此低级错误？直到调查机长的个人档案时了解到，他的基础训练中有一项是不合格的，并在突发状况时很容易出现紧张状态，同时也会显得十分慌乱，在没有好好了解事情原委后就做出了错误的决定。为此他还曾被一名航空公司辞退。那么复兴航空公司为什么会选择录用他呢？原因竟是由于复兴航空公司当时的人员量大，并且还会盲目的进行扩张，这也就使得复兴航空这样的支线小公司不容易留住业内顶尖的人才飞行员，所以才把有瑕疵的机长录用。而 G235 航空客机是有着先进的自动化系统，但该机长使用这架飞机飞行了仅约250小时，从而引发了此次事件的发生。此外，调查人员还对该事件进行了真实的模拟测试，为的就是测试机长在不关闭自动驾驶时，飞机还会不会发生坠毁。可结果显而易见，在事故发生时，只要机长按照系统提示的操作后，是能够保持原有的飞行高度比继续升高，并不会出现坠毁事件。这也就说明了，在遇见类似事件时，飞机是可以很好的处理该情况。在2015年2月11日这天，还举行了赔偿协调会。在一系列协商后，最后每位遇难者家属获得了大约295万元的赔偿金。而该航空公司在经历这一事件后，公司的生意口碑一落千丈。最终，在2016年11月22号这天，复兴航空公司宣布了破产，并在全面性的停掉航线后，下令解散了公司。至此，G1235航班坠毁事件宣告结束。